本人厚嘴唇跟警方 M Police 上照片差很大，男子坚称是本人，还愿意配合压指纹，但急着先付计程车钱，没想到下一秒。拔腿狂奔25公尺，但中年人哪跑得过年轻的玻璃式大人？趴下，趴下，你干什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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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过来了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！一看就知道你不是人，把东西交出来，放！男子会跑肯定是有问题，原来他半年内身上背了商业会计、诈欺还有毒品等三项罪，遭到通缉。报警要行哎。嘴唇差这一点，他所提供的资料的那个相片哦，差太多。他本人是那个嘴唇蛮厚的，中年的，那我们的主人都是比较年轻的，所以就一追就抓他逮捕追上。朋友的资料背得再熟，厚嘴唇还是让他赖不了，只能乖乖配合报上真实身份。原来是名三条通的通缉犯。记者杨忠胜、邵子阳，新北市报道。